Now News 提问，请问是否在出发前跟每一位选手确认过是否搭乘商务舱或经济舱？这个部分我们在7月12的时候，我们也有跟教练讲，一定要转达给选手。那可能我刚刚已经提了，就是说我们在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的疏失，所以身为体育署的署长，我也责无旁贷。我们会后，我们一定会针对这个部分我们甚至检讨，负应该负的责任。谢谢。有关今天东京奥运代表团启程前往日本，那中华奥会代表团还有我们体育署的行政人员搭乘商务舱，参赛国手搭乘经济舱这一件事情，这样的安排没有让国手在前往日本的途中有最好的这个照顾确实思虑不周。在这里我要和体育署张署长来向所有奥运代表团的国手致上最大的一个致歉。ETtoday 新闻与提问，请问原本都说安排选手、教练都是搭乘商务舱，之后改成全都经济舱的决策是何时决定的？为何有选手不知道的落差？好的，这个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是事实上，原来就是每一个界定就是教练跟选手都是商务舱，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后面出发的没有受到机位的限制，也都是坐商务舱，甚至回程所有的人也都是坐商务舱分批，因为他必须要在比赛后2天就要离境，所以每一个项目的种类的比赛结束的时间不一样，所以出境的时候就可以比较有宽裕的这个商务舱的位置。那么这个决定是在之前他们在7月如果没有记错是大概7月6号的时候，他们开了一个这个防疫跟各方面的协调会所做成的决定。好，那如果这一次我们这样安排是造成大家很大的误解，我刚刚已经讲过了，我致上最大的歉意。好，抱歉。ETtoday 提问，立委王婉瑜表示，已经向体育署索取日本东京奥运包机搭乘名单，想请问商务舱的名单有谁？总共有36位我刚刚已经提了，这可能那会后我们再跟委员的办公室再来联系，我们把名单会再呈送到委员的办公室。好，以上，谢谢。苹果日报提问，华航说这班奥运专案航班，但航班编号是 CI220，是华航一般定期航班的编号，且一般来说，专案航班经济舱跟商务舱的餐点会特字，且经济舱、商务舱都会是一样的餐点。但今天看华航释出的照片，经济商务舱的餐点内容并不一致。请问体育署是否真的有向华航申请专案航班协助载运选手？提出申请的时间点为何？选手出发前都在左营国家训练中心受训，但今天赴日是搭乘高铁北上，特别去松山机场搭乘飞机前往日本。如果是专案航班，为何不申请从高雄出发飞往日本呢？好的，就我所知我们这一次在这个安排上，的是整个是到松山机场，我们是为了飞这个羽田机场，它离得比较近一点。那么我们在整个的这个安排这个航班是经过大家很慎重的考量，那时间点各方面就是从这个台北这边来出发。好，那因为还有加上我们后续有一些程序要克服。那如果从高雄出发，未来谢谢提给我们这好的建议。未来我们如果在选手各方面我们看看高雄的飞机如果适合，也不排除未来我们从高雄直接就出发。好，以上谢谢。